刚刚你同事来过了，真是瞒不过你，这你都猜得到。他回去了。嗯，对，他说他晚上还要值班，就回去了。喂，郭医生，嫂子呢？已经是在超市里安然无恙了啊。那个任务顺利完成了，你就说我靠谱不靠谱吧？靠谱，谢了啊。你光谢谢就完了？我冒这么大雨帮你去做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不得好好报答我一下？哎，那个，你什么时候喜欢搞那种暗度陈仓了？他是不是就电话里的那个花格姑娘？什么时候谈上的呀？啊？你怎么都不跟我说呀？回头再跟你说吧。哎，莫医生，现在就走啊？外面雨还没停呢。我知道，我女朋友还在外边。等会儿呗，外面雨这么……下可够大的，没完没了了。哎呀，这天气外卖也叫不着，我饿了，向大厨又不在。我给你做点。你这样会让我对人间美味产生质疑，继而对人间产生质疑。OK？ 嚯，这哪儿抄来的台词啊？临场发挥。哎，这天气，小女孩一个人睡觉会害怕哦。啊？你说谁？说豆姐？哇，我豆姐叱咤风云，江湖一霸，完美配音背后真正的老板。他怕啥？人家在外面收雨声呢，说这声音逼真，以后能用得着。姐就是姐。老哥，嗯，你等会儿帮我把那个工程打开吧，我今晚不睡了，把明天工作赶出来。哎，说好了啊。我可只管给你开工程，其余的我什么也不管啊！好。哎哎，看见了吗？一条微信没发出去，睡不着觉了。太年轻，还是太年轻。哎，哎。豆豆姐啥时候回来呀？我可太想他喽！哎，你今天很奇怪啊，豆豆姐长，豆豆姐短的，怎么了？你想他了？你们可是做了很多年的兄弟啊，不能这样。这里除了枪老师，豆豆姐做饭最好吃，我饿了，饿了，明白吗？我自己研究去。我不信。不行啊，我不同意。
朝夕从何说起，描摹一笔深浅与天外心，一点一滴勾勒出昨日惊喜和眉眼如花的你共同写意，漫过山峰的雨幕轻轻，似是看不厌走不倦的曾经，这一路千里共繁星，我共你走下去，百年与共你朝一夕，如同云低时天下雨，你低唱的时候我动了心，从此耳畔一更心三更雨，千万种声音中听见你，千万种声音都孤寂，听见你独白句，说我很想很想你，如读懂一幅画外音，读懂你的悲喜，轻落在屋外梦里，此生有你。声将心没尽头，又一声将晴空吹皱，拂落了无心的春雨，天地微醺在休歇时候，谈笑着仿佛未牵手，沉默着降落在晚霞身后，那瞬间海荡荡悠悠，对上这么晚开着灯，外面看得一清二楚，关灯，要关灯。你就像一条河流过了心头，回想着明月般哼唱的温柔，我在吃零食。有心思吃，那我就放心。